苏年哥，你怎么发现这儿的呀？苏年哥，你找我有事儿啊？苏年哥，苏年哥，你怎么发现这儿的呀？苏年哥，我怕你笑话我。买去了，放心吧，回家。苏年哥，苏年哥，苏年哥，你有意思没？苏年哥，苏年哥，不愧是我的男主角。苏年哥好像什么都能想到。苏年哥，永远都是苏年哥。苏年哥。爸，牛奶啊。哎，爸啊，你当初是怎么知道的？知道什么呀？怎么知道自己喜欢女人的？我老郑，快来帮我一下。来了来了。这个女人，这个女人，她是你妈，她，对啊，对，我就是有点困了，你也赶紧睡吧，啊。我觉得哈。喜欢呢，那是一辈子的事儿。老郑，干嘛呢？快点啊！老师，张琪他有朋友，我就是他的朋友。失败是成功他妈，你不知道吗？我请吃面，行了吧？好看吗？笑什么呢？你怎么回来了？你废什么话？我们家我能不回来吗？你不是说加班晚上不回来了吗？谁加班晚上不回家？脸红了，是不是有小秘密呢？谈恋爱了？哎，告诉妈妈，那姑娘漂亮。你赶快回家睡觉，你赶快回家睡觉吧，你。什么回家睡觉？这是我们家，我又回家嘛。臭小子，还有小弟弟，赶紧睡觉。